上台来呢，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是我的名字叫孟鹤堂，对，德云社的一个小学生。哎呦，您谦虚，没有什么名气，嚯，名气非常。能不能我介绍完你再走？憋不住了啊！实在听不下去了。前说完你还这俩人一块儿都去呢，还俩人一块儿，你要干什么去？我叫孟鹤堂。你看走的越来越多了。有完没完？你要能不能给点面子？不给我出去！别，我叫孟鹤堂，是德云社的一个小学生，名气非常的小，没有什么名气，跟这位老师比不了。我怎么了？这是我的搭档，周九良，是我，也没有什么名气。都没有名气就别提了，这样的心里边就平衡多了。拿我找气儿两个没有名气的人站在台上给您说相声，就是小演员今天呢也非常的荣幸跟着岳老师在大船上演出。你叫游轮呢？岳师哥大伙儿都熟悉，刚才上来了哈，说那个什么骑驴磨腚什么都是屁股的事儿哈。是，说都是。我怀疑他拿脸骑的。那不重要。对，他那个就是脸呢，就是稍微大一点。对有时候上屏幕的时候就稍稍挤一点，对不对？就说大屁股脸就从这儿来的。对，您有点糟践屁股了。没有这么聊天的。废话。中间画一道就是屁股。人有长屁股脸。其实这么说都不太形象。我给你讲一事儿。您说说。我跟岳哥一块儿出去喝酒去。他那大屁股脸呢？他喝酒怎么了？他喝多了吐了。这怎么了？你琢磨琢磨。大屁股脸吐了，你根本分不清他是撅着吐呢还是蹲着拉呢。嗨，干嘛勾起你食欲来了是吗？岳哥，其实最有意思的是谁呀？孙老师。对，孙老师多胖子，可爱极了可爱之极。一上船之后，你看整个船，他是一个突兀。怎么还突兀？就看他了。大家大胖子，是人一走道噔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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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实船晃不是浪，是他在走路。噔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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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走起来就是浪全是浪，成功了这是。陆续的噔楞噔楞噔，我就噔楞噔楞等你们回来。对了，有人观众噔楞噔楞回来人身体就是胖一点，对不对？也不多花那个门票，对不对？上船也不耗油就是那个层稍微多一点，肚子上那层。他那个揣那个东西，手机呀，这一层笔记本电脑这一层。这是多功能的肚子。背包这一层。还有什么电话？自行车还有什么车钥匙？对了，嚯！有时候后台坐着一来电话了。自己震动是怎么着？找呢，手机呢？这层没有，这层没有。别撩了就，走吧。你先歇会儿吧，整一米其林呢，这是。是全是放的都是东西。是胖，身体胖，但是人家好玩。这好玩，这好玩跟胖瘦有关系吗？确实没有关系，但是人家确实好玩。老北京，你是直接说他好玩不？好玩老北京人呢？是好玩什么呀？好玩老北京人，好玩老北京人干嘛？老天津骑龙架鸟揉核桃，喜欢玩这个。是老北京人没事手里边拿手把件对不对？孙老师最喜欢玩什么呀？玩串儿。是喜欢玩串儿。他们家孙老师他们家全是串儿。我的天哪！全是串儿，他们就是没有纯种的，是吧？什么叫纯种？什么叫全是串儿？手串儿。您把那手字带出来。这手串讲究什么呀？讲究盘，对，这手里边要捻一捻，对不对？盘一盘，搓它，越盘越亮。没错，盘着盘着就有包浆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专业名词。孙老师这人性子急，他一个粒儿一个粒儿盘不了，那怎么办？他得撸。这撸串就那么来的，在家撸这串这就撸。没事还玩什么呀？核桃。嚯，也是文玩呀。人家玩核桃玩得好。
核桃也讲究啊，啊，讲究什么闷尖儿、哦，品种不一样。官帽。对，他跟我说还玩什么狮子头，啊，这是最名贵。我就琢磨了，玩狮子头，那不得摇手啊？是。怎么还能摇手呢？你琢磨玩狮子头上哪玩去啊？嗯，就得上动物园玩去吧。上动物园找俩听话的狮子往这一坐，嗯，听话啊，别闹，嗯，今儿要盘你们。哟，这不是摇手，这是作死，这叫。他胖啊，哪个？您先歇会儿，是大狮子脑袋呀？大狮子头吗？说的不是那动物啊？不是那啊，这么大个儿啊，俩狮子头吗？在手里一揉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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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对，直掉肉沫啊！好家伙，哗啦哗啦。您说这个品种叫四喜揉之前浇点汁儿，啊？这叫包浆，哗啦哗啦。别废话，那叫勾芡。也有那么说的。干嘛也有啊？揉着揉着，饿了，嗯，一张嘴，咚，这就吃了。吞了，吃了不像话，啊，还能上来。对，哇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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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您的表演一点不恶心，你说？练过吞铁球啊，人家。哦，这硬气功。哎，咕噜咕噜咕噜。软气功那是。哦，嚯，又吞一回。哼，就是脏点儿。嗯，都。提气呀、不提气是吗？有点深啊，离哪儿近从哪儿出吧。啊，往下走。嘿，直肠的这位，注意了，上边和下边声音不一样，上边下边哦，他这个调门是不一样的。当。这没砸着脚啊。咕噜咕噜。您先歇会儿，就别盘了，可以了，行。像话吗？这个？这回干净多了，这回。咕噜咕噜。这还盘呢？你知道吞的是哪个呀？啊，对不对？喜欢玩这个是啊，这狮子头嘛，是不是那个狮子头？咱说核桃呢。哦，核桃这么点儿那个是小核桃，对对不对？不光核桃，嗯，还有什么玩意儿？手把件儿，哦，小木头，家里边都那小木头，嗯，扇子，盘扇子，对，盘这个东西需要什么呀？油，是它亮啊。什么油？嗯，人油，对，不是炼出来的油啊，不是炼出来，别瞎想。人油哪儿的油最好呢？嗯，鼻夹沟。哦，自己的油啊。那你用谁的油？哦，我以为他爷爷的呢。嗯，鼻夹沟。嗯，然而鼻夹沟就鼻子跟脸中间这条沟。嚯，啊，这条沟好出油啊。鼻夹沟。哎，孙老师，鼻夹沟油就特别多。嗯，哎，每天拿盆接着，对了，一盆满了，再来一盆儿，这儿接着满了，再来一盆儿。哎，拿这盘东西，嚯，好家伙，越盘越亮啊。嗯，对不对？这扇子怎么盘？这扇子就别拿那油蘸着盘了，嗯，对不对？扇子就上脸上那盘，就这么盘。嚯，你瞧瞧，扇子小木头，嗯，拿这蹭这是盘呢，这是啃呢，在那儿。盘呢，嗯，这叫手把件儿。哦，还有什么？人孙老师家，嘿，红木、实木，对不对？金丝楠多的是，哦，全是那个家具，啊，全是中式家具，得盘呢。你不盘家具也盘啊？你不盘裂了。这玩意儿怎么盘啊？孙老师整张大床，啊，实木的，是，每天睡觉之前盘这床，这是一个什么手法？脱光了，一丝不挂。嚯，哎，等着这油啊，这油都下，别接啊。是，往身上抹，嗯，抹匀了之后干嘛按摩呀？盘着床，床腿都盘到，人呢，盘着床头。这不整一肉虫子成精了吗？这不，细致
我一层一层的往床上一排，啊，还盘，都得盘到了，对不对？大家具，嗯，实木家具，嗯上去盘去，上蹭，蹭，写刺挠去了，这是。哎，都得盘到了，哦，全得盘。嗯啊，你不红木家具扇子，对不对？嗯还有什么？还盘什么？葫芦，哦，也有。盘葫芦，嚯小葫芦这么点儿，嗯，这都是小的。是孙老师人玩大的，大葫芦，大葫芦这么大，一人来高啊！没事背着葫芦出去，啊，出去溜达去，是，看着那小孩不听话，嗯，葫芦盖一摘，冲人家，我叫你的名字，你敢答应吗？嘿哈，孩子能吓哭了，对，对不对？对了，你叫什么？完了完了，怂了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怂了？全部吓到，人拿这个就出去玩去，对不对？是，喜欢这个。嗯，还玩什么呢？葫芦里边装的虫，嗯，还有那个罐儿里边养的虫，哦，养那叫，他说玩那叫什么？玩蛆，对，养那个屎虫啊！罐儿里边养那个吗？不是吗？我给你纠正一下，蛐蛐儿。蛆，嗯，就是养俩蛆啊，一个罐儿里，养俩蛆，我给你逗呢是吗？不是吗？啊，不是吗闹着玩呢是吗？那你养的叫什么？注意发音，蛐蛐儿。蛐蛐儿，对，草虫，不是屎虫。我知道蛐蛐儿，蛐蛐儿一叫不这样吗？怎么叫？哎，哎，怎么样？谢谢阴阳老师配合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啊，谢谢。太对了，人配的音呢。你这配着好着呢。嗯，玩这个蛐蛐儿，有点儿技巧，对不？对？蛐蛐儿这还不光玩这蛐蛐儿，嗯啊，还喜欢玩鸟。孙老师最好玩鸟，啊，玩鸟玩的特别好他玩鸟儿啊，找得着吗？找得着啊，家里大找得着吗？找得着。放哪儿忘了吗？喜欢玩鸟，嗯，没事在家自己玩是。啊，自己玩腻了上哪儿玩去？上公园。哦，公园为什么上公园啊？为什么呀？公园老头儿都多呀，嗯，老头儿都有鸟啊。这老你们乐什么？哦你们这？哦，您说这个是50岁以后才有的是吧？。对呀，老头儿都有鸟啊。嗯。啊，自己这玩腻了就玩玩别人的呗，哦嚯，换着玩还呗，交流呢。对不对？你玩玩我的，我玩玩你的，是看谁那好就玩谁的啊。啊！你喜欢这个？那天刘晨啊，嗯，让他找你爸爸玩去，你知道吗？我爸不玩这个，哦，你爸爸没有，聊这个有意思吗？回头给他买一个行不行？不喜欢玩这个，啊，什么鸟啊？是红巧、哦，黄巧、红电壳、蓝电壳、对，皮皮虾。皮皮虾，皮皮虾是能养吗？废话那是鸟啊皮，皮虾养不了海鲜啊，啊，没有皮皮虾，嗯就玩这些个鸟，是对不对？今儿玩鸟里边上公园能碰见谁？啊，碰见他爸爸，周老头儿，他爸爸好玩鸟我爸爸有鸟啊，跟孙老师鸟友，是吗？他们经常互相玩，互相玩鸟，这话听着一点不别扭啊，是不是？你瞧瞧，周老师也玩鸟玩的好我，们有，他爸爸最好的一鸟，嗯，那不是鸟了，叫什么？鹰好鹰啊，玩鹰玩的好，他爸爸玩鹰，玩的太漂亮了哦，啊，架着鹰。是没事架着鹰啊，一出去老北京大家伙都知道，好架鹰，老北京好架鹰，迈着四方步，嗯架着鹰，嗯，没有不看的。是吗？马路上一走，谁都得看两眼。哦，这鹰漂亮，您列位可能都没见过。嗯，什么鹰？什么品种？神马鹰、什么鹰？苍鹰。对，苍蝇。您先歇会儿吧，您先歇会儿吧，那是得看看，漂亮，是漂亮，还绿色儿的呢。是绿的吗？废话，苍鹰是苍蝇，怎么会是绿的呢？大伙儿都看看，没见过神经病，胳膊上落一苍蝇。什么叫苍蝇啊？你说的呀？苍鹰，苍蝇像话吗？苍蝇是区长大了，是那么回事。它的升级版，苍蝇，嗯，不是苍蝇。有区别吗？苍蝇在哪儿发音苍蝇苍，你爸爸这落一苍蝇，你爸爸臭了。这不你给说的吗？那出去打猎去逮什么呀？一撒劲儿，嗡儿逮一蛆回来啊！苍蝇，往苍蝇，上走，苍蝇，苍蝇，不是苍蝇，你学这干什么你？嗯，苍蝇苍蝇，不是苍蝇，
哦，您这区别是在脖子上是吗？哦，就是苍鹰，这是鹰，苍鹰就是虫是吗？不是那么回事，天上飞的，天上飞老都大的，在天上飞。哎呦，就是特别大，特别大，特别大一叫唤这样，一叫唤有特点，一叫唤这样，你给我出去！你别理我，你知道吗？那就是苍蝇，开玩笑了，什么鹰？苍蝇，你知道吗？您说的。天上飞的老么大的，一叫唤这样，一叫着，这个学有点不太像了啊，不对，跟那蛐蛐没法比了，跟那，哇，这个稍微差一点是吧？哇，就是那个。您现在您是手术失败了吗？您叫手术失败。您拉的不干净啊，这个。那个您这什么动静都？就天上飞的那个苍蝇，您就说老鹰就完了。老鹰，哎，就玩老鹰。他爸爸好带着老鹰干嘛去？出去，打猎，啊，对，啊，带着孙老师，带着我们，没事出去打猎去。呵，打猎去哪儿啊？荒郊野外，乱草蓬蒿，草都高啊。荒郊野外啊，草都高啊，逮什么呀？逮跳猫，就是野兔子呀。哦，夹着鹰，漂亮是啊，出去打猎去。大苍蝇，走着走着，走着草丛里，立起一东西来。什么呀？蛇，蛇不是一般草蛇啊，什么呀？眼镜蛇。哦，这是毒蛇，就立起来了。冲着他爸爸吐舌头。不是这蛇怎么那么欠呢呀？吐舌头这样吐啊？给他爸爸气坏了，稍微笨拙点儿。藐视我。嗨，我不弄死你。一撒这苍蝇，这苍蝇嗡就出去了，旁边起了一蛤蟆，把苍蝇给吃了。哎，好精彩的童话故事啊！这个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这个故事还能继续吗？您吓到我了，您。那个蛇呀，把鹰给咬死了。是，那是毒蛇吗？啊，我看错，不是蛤蟆起来把苍蝇吃了。对了，啊，蛇把鹰给咬死了。我们几个站着不敢动弹了。是吗？对不对？他爸爸也不懂这个，孙老师也不懂这个。稍稍我了解一点。哦，您知道？拿这冷血动物来说，他这么立起来，你千万不要动。这是他对移动的东西特别感兴趣。那不动，别动，等死。等死干嘛？废话，不动干嘛呀？有办法呀，这不教大伙儿呢吗？啊，别动，动作越慢越好。是，手里不有这个登山杖吗？啊，对不对？登山杖拿起来，慢慢的，瞄准他这脑袋，怎么样？啪，就这一下，把他眼镜打掉了。对。哎，趁他看不着这会儿，赶紧跑！我这儿，啪，眼镜打掉了，下面合眼看不见，你赶紧跑。嘿，你这滚！我还当真事儿听呢，列位。啊，眼镜，您这什么主意啊？眼镜蛇吗？不是，还眼镜，您这不如坐那儿抽根烟等死，抽根烟冷静一下，知道吗？反正我们都回来了，但是他爸爸损失一员大将。哎，就是那苍蝇啊，苍蝇死了。甭管蛤蟆吃的还是蛇咬死的吧。反正死一个，挺不开心的。是他这人孝顺，对他看不了他爸爸这样，他郁闷啊。他出去给他爸爸买鹰去，上哪儿买鹰去？不让卖这个。哦啊，就上一支怎么来的？上这逮的呀。哦，上十里河逛去，鸟市啊，逛没有卖鹰的，有卖什么呢？卖鹦鹉的。他一琢磨，这鹦鹉也行啊。怎么也行啊？反正也是个有鹰字儿的东西，哈。我拿我爸爸当缺心眼儿了，那么糊弄。他吧，问问吧，问问价。这观赏鸟就行。老板，这鹦鹉怎么卖啊？老板，您哪只啊？这稍微小一点这个。哦，这个5000。哎呦，太贵了。那这个大一点这个多少钱？这5块。得5块。这怎么这么便宜？这鸟出身不好。这鹦鹉怎么还要出身呢？这鸟出身在夜总会。这什么意思？嘴里有脏口，卖不上好价。哦啊，夜总会都干嘛呀？门口当迎宾呢。哦，迎宾鸟。啊，客人来了，你好。哦，欢迎光临。
挺好吗？客人走了，啊大爷，要不要再爽一下？哎，好，你就这个，那么一个鸟，这叫什么？嘴里有脏口的不值钱了。哦，不值钱你得便宜处理吧？是吗他一听这价，你划价吧，老板，2块怎么样？老板说你疯了吧？5块钱的2块拿走这多恨他呀！这，2块拿回来了，嗯，给他爸爸拿回去，他爸爸开心，是放在家里边客厅正中间。你瞧瞧，鹦鹉在那站着，高兴。你自言自语，嗯，房子变了，房子变了。哎，这不多聪明啊！不一会儿，他妈妈出来了，嗯，妈咪变了，妈咪变了。妈咪变了，啊，不一会儿他媳妇儿出来了，我爱人小姐变了，小姐变了。傻鸟，他爸爸一出来，这客人没变，客人没变。你给我去世，你知道吗？走，你别理我，这鸟没少挨打这往家里惹祸吗？这不，啊，因为他妈一打他爸爸，他爸爸就打这鸟，嘿，打着打着这鸟有毛病了，啊，什么毛病？疯了，怎么还疯了？变态这鸟，这体现在哪儿啊？把他们家那好鸟名鸟都给掐死了，哎呦就剩他一个，那是疯了。给他爸爸气的没招了。嗯，买一狗笼子，装这鸟。嚯你出去你得遛弯儿去啊，嗯上哪儿？上公园遛弯儿去啊？是，孙老师他们都在公园溜达呢，嗯对不对？他爸爸拎着狗笼子，是拿着鸟，撒么大眼子上公园了，遛弯儿去。孙老师看见了，嗯，哟，老周，你这是拎的什么玩意儿？鸟儿，鸟儿看不见瞎哈，人胖也瞎哈。不是你瞎跟胖有关系吗？怎么了？您这这话都横着出去，怎么这2天不见，您怎么脾气见长啊？有心事儿呗？疯了！嗯，不是怎么就疯了？我说您这鸟怎么拿狗笼子装着？是，他疯了，变态！不是怎么变态了？啊，把我们家那好鸟都给掐死了！你瞧瞧，疯，心疼啊！疯，我爸爸疯了，这是鸟疯什了！么动静啊？我爸爸孙老师一听这，不是这鸟这么厉害，这么着，出一主意治治它不就完了吗？怎么治啊？我们家有只斗鸡，哦，拿那斗鸡掐它一下，它不老实了吗？对不对这？行吗？哪儿呢？在家呢。哦，抱起来，抱来。孙老师噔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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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回家得抱斗鸡去了。是，斗鸡抱来了，问他爸爸，老周，咱这怎么弄啊？这怎么斗啊？啊，他爸爸一说，别废话，干嘛？放笼子里，哦，搁笼子里头。搁里。哎呦，笼子盖一打开，斗鸡塞进去扔进去了。啊，拿黑布盖上，哟，盖好了，噼里扑隆15分钟， 1刻钟。里边没动静了。是，黑布一打开了，嗯，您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斗鸡死了，那鹦鹉呢？什么事儿没有。这鹦鹉太厉害了，但是他爸爸心里边开心呢，这开心干嘛呀？这回死的不是自个儿玩意儿啊。这但是他又不能表露出来，哦，还得说孙老师2句。你瞧瞧，怎么样？我说什么来着？他疯了，变态，嗯，非得掐。是我说不掐你非得掐，知道大鹅怎么叫吗？大鹅怎么叫？该呀。哎，您先等会儿。该，您这还是东北大鹅是吧？该呀。行了，孙老师眼泪都快下来了，嗯，抱着这鸡，这怎么办？是回家熬鸡汤吗？对，给吃了。抱回家去了。嗯，这会儿有看热闹的，围了一圈人啊，其中有这么一位，有一老头儿抱只猫，刚从宠物医院回来，啊，他爸爸一眼就看这老头儿了，看这老头儿就看这猫了，嗯，这话就来了，是，列位，在其位。我爸爸要卖大力丸是怎么着？买什么大力丸呢？你这怎么？卖什么大力丸呢？废话，什么话这是？啊，什么调门人多嘛，你说话得大声点啊。啊？列位，行，在其位，是都看好了我。要现原形儿那位。现原形吗？废话，都看好了我。人转什么脑袋呀？今儿甭说斗鸡，啊，就来只猫也掐了。
这豹猫这老头左右看看，就说他呢嘛。这么不就说我呢吗？是呢。啊，上前2步一指你爸爸，你那鹰疯了，对，我猫也疯了。怎么猫怎么还疯？前2天跟狗打架，他俩腿折了，哇，狗死了，跟猫掐呢。这是一个什么公园？这是，怎么都这人呢？他爸爸一过来，别废话，一指这笼子，搁里，嚯，搁笼里，猫也掐，搁里，猫撒笼子里了，是黑布一盖，噼里扑隆，噼里扑隆，一会儿没动静了，笼子一掀开了，撩开，您猜怎么着？猫俩眼瞎了，那鹦鹉呢？什么事没有？太厉害了，这鹦鹉啊，厉害！呵，他爸爸心里美呀，脖子都梗起来了。对了，怎么样？是我说什么来着？我爸爸要直播，他疯了，对了，变态！行了，知道大鹅怎么叫吗？哎，怎么叫？该呀！嘿，你瞧瞧，老头抱着猫，眼泪都下来了。还得看眼去。是，抱着猫看眼去了。二进宫呢。这会儿，里3层外3层围的都是人。是他爸爸站在中间，人来疯儿。怎么人一多了，好，他爸爸说话嘴里没把门的，他们拦不住了，拦不住了。站着，别喂，在其位。是，今儿甭说那些玩意儿，今儿就来只鹰也掐了。胡说八道！这话说的大不大啊？鹰那是猛禽呢，对，你能跟鹰掐吗？对不对？没想到人群当中真闪出一位来。30多岁一小伙子，胳膊上架只鹰，站出来一指你爸爸，我等你半天了。我琢磨也该说到鹰了吧？摸着我爸卖门了。老头儿，我看不是鹰疯了，是你疯了吧？对了，怎么掐？这位病的也不轻，知道吗？他爸爸没想到，真来这么一个。是啊，哪有架鹰出遛弯的呀？那个真来这么一个，这怎么办啊？这鹰母跟鹰怎么能掐得过呢？是啊，上前赔个不是吧？上前一鞠躬，一指这笼子，搁里，搁笼子里。我爸爸彻底疯了，把鹰撒笼子里了。噼里扑隆20多分钟啊，好家伙，没动静了。是，黑布一打开之后一看，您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鹰死了。那鹦鹉呢？鹦鹉也没落好，它是身上一根羽毛都没有了啊！鹦鹉这会儿站起来说句话太可乐了，说什么呀？我老娘不脱光了，还真干不过他。哎，这